哎，那您的男团是每一个人都长得特别的好看吗？我就是整团里面的颜值担当。哎呦喂，那你觉得那个男团里面是不是你唱的最好啊？没错。哦，所以这就是你解散的原因，就是您有做过别的产业吗？我开过工厂，也担任过上市贵公司的董事长。上市哇，那这些公司都破产了吗？各位年轻的朋友，只要还在努力的，就不叫做失败。这些公司经营的还可以，卖一些喇叭啦，卖喇叭，卖音箱，也做行李箱，也做按摩器，也做全世界第1名的吸尘器。我的全世界第1名的吸尘器。我跟你讲啊，吸尘器卖给普通人那算很普通，吸尘器我还卖给过一个人。谁？那个人专门卖东西给别人的。哎呦，马云。哦，厉害啊！马云为什么要跟你买呢？对，因为我逼他的。也是肯定的啊，对啊。